嗨，各位，我要来接续昨天的主题啊，来帮大家介绍一下，一样是 Build 非常非常经典的一个 D 啊。一样是这个组合包，但是我们今天是要补齐另外三位经典的敌人，两只分别是出自于海哥，然后呢，其中一个是出自于剧场版的、啊。这次他们通通把它补好补满，就是我们这一包啊，嚯，坦坦啊，这个比较没有能力制作人或是懒得制作人的话，这一次刚好可以把它补齐。再就是这两个齿轮也是，好吗？我记得我当年开那个惨不忍睹，今天终于帮我补一个。最后再来是完全新贵的内容啊，这个话是出自于海哥的剧场版里面敌人所使用的一个道具，定位的话就有点类似像是迷失满屏的一个设计啊，等下说明。OK， 那我们就一个。看吧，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齿轮系统啊，这个话大家应该都再熟悉不过啊，基本上就是 XZ 与 Build 联动那个剧场版面出现的最终 BOSS 所使用的道具啊。那个 BOSS 最特别的点是，因为其中一位他曾经是我们葛城的一个助手啊，但是两人在争执中发生意外，所以导致他半身被侵蚀掉，只剩下半身，然后另一半身改成机械这样子。因为由于他们当下在研发是属于平行世界的装置嘛，他用这个装置去联系另一个世界自己的二重身，然后呢两人一拍即合啊，使用这两个齿轮系统，然后对半拼接，让自己成为不老不死。一个救急存在啊，所以呢，这个话就是他们使用的两个齿轮啊，一个的话是蓝齿轮，这样给大家看一下，果然正式版涂装就不错，对吧？是采用金属色泽涂装啊，然后呢，再是红齿轮的部分，不错，因为由于它本就是齿轮，也没什么可以动的地方，所以呢，我们就马上来进行一个很新。这样子我们就变身完毕了，完全一模一样，好不好？大家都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呢，其实原本他们就是这样搭载的。这一次的话，他们算是补齐原本颜色上的问题啊。因为呢，当初要玩时，我们只能依靠原本的绿色跟白色嘛。虽然可以玩到一模一样的音效，就是刚才那个最终变身，但是呢，确实那个味儿就少了，好不好？就是一定要红色加蓝色才有最终 BOSS 的感觉。哇，这个点真的超级无敌爽。然后呢，我再跟大家详细说明一下这个要怎么玩，因为我怕有些人可能不知道怎么玩，不知道怎么触发。你这个先插进去。然后再换插另一个，哇，这时候进入融合状态了。哇，跟剧场版一模一样吧？所以他们借机在这次把它补齐啊。左右凯撒都可以玩得到，合体也可以玩到，所以呢，这一次真是大包满福。再来是这个话想必大家应该都熟到再也不能熟，因为呢，全世界非常非常多人在制作这个东西啊。其实老蒋当年制作感觉也不差，不得不说。然后呢，这个话就是我们漆黑的一个坦坦啊，海哥的敌人所使用的一个道具，好不好？因为由于它变成坦坦对应嘛，所以呢，它上面的话变成 TT 啊 ，Tank Tank 这样子，并且是一个漆黑的坦坦啊。就算瞎搓，我觉得新鲜感也没有很重啦，因为毕竟真的太多人做，连我也在做。那坦坦部分就不多赘述，我们就直接来变身吧。Thank you.
这样子我们就变身完毕了。简单就是他取得危险扳机之后呢，按压下去，然后让这个等级再提升，并且使用这个神秘的漆黑弹弹满屏，然后呢两个插入，然后一起变成完整的漆黑形态这样子。然后呢这个话我们当年有讲过啦，所以呢有兴趣可以稍微看一下，当年我记得讲的也蛮完整的，所以呢我们今天只是稍微变一个正式版给大家看一下。这个话是我们海哥敌人专用的道具啊，因为由于他们世界线全部刷新嘛，只要那些科技的存在啊，怪人还是会反复出现啊，所以呢这个的定位就有点类似像是之前我们迷失满屏的一个设计啊，敌方可以借由这个道具变成怪人，并且去袭击众人这样子，跟大家备注一下。因为由于他们敌人都是有关于金属嘛，所以呢他其实严格说来这个算是一个金属满屏啊，你发现全部采用金属色的涂装。欸，其实我真的超意外这个会补欸， build 不得不说算是补的非常之齐啊。然后盖子部分的话是黑色的，没有贴纸，这样给大家看一下，我们就来试刷一下吧。最后的话当然测试一下这个东西啊，我很好奇金属满屏刷出来到底什么鬼。哦，它是只有单纯白色，然后没有任何东西。就是单纯什么都没有，好不好？它只是就是一直疯狂亮，没了。代码应该就是类似那种测试代码吧，就是给你插进去，然后测一下光效这样的一个代码，应该是啊，应该是啊，不然就是一些衍生道具的光效这样，会把这边的音效完全阻隔掉。这个应该大家都很熟，毕竟近期我们研究这个，研究蛮多的。OK， 这样子我们金属坦克变身完毕啊，而且不得不说这边是有够黑的，好不好？黑到它那個光线真只差一点点这样子。然后呢，当然拿出这个来测试一下。嗯，其实亮起来蛮帅的。想都不用想，前方都一定是公代嘛。一个话是引擎，一个话是遥控器这样子啊，所以呢刷出来也是跟原本是差不多的感觉，这样给大家看一下。好的，各位，我们这样漆黑包花只差最后一个迷失满屏的部分呢，然后到时候会帮大家补齐，好不好？啊，我们补齐的方式是以全部的迷失满屏帮大家补齐，因为好不容易才把它集齐，它里面真是不乏一些超级奇怪而且超级难买的销售方式啊，到时候会说明一下。在这边我们真的再次见证啊 ，Build 的人气到底是有多么多么之高。刚刚是连这种 Boss 啊，这个可以理解，因为毕竟他人气蛮高的。这个无法理解，这两个东西就给你补齐啊，所以真是非常非常之扯，好不好？可见 Build 多赚钱。好，所以呢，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次 Comment 大家 Build 最凶恶的一包开箱。如果喜欢，请帮我订阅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